Hello，这期视频就跟大家说一下批量注册 TG 账号的。然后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一个注册账号的软件页面。然后呢，我们打开 SMS，查看那个国家的编号，我们就在上面去输入这个国家的编号就 OK 了。然后呢，其他的，这里我们选择 SMS 买号，就可以开始注册。这次注册了，我们先注册3个账号，我们看能不能成功。我们这个软件呢，全自动的一个软件，基本上不用人为去干预它，只要我们把我们注册账号的数量，还有这个后台上面的一些数据，比方说刚才所说的这个国家的编号，还有 SMS 后台的一个 API，我们就把它输进去就 OK 了，然后它就会自动去运作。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已经成功注册第1个账号。它会不断的自动去验证啊，这个账号是否能用，所以大家就不用担心会不会注册下来的账号不能用，怎么样的。所以这一个软件是非常牛逼的一个软件。我们再等待一下，因为都是每一个账号都是在不断的重复去验证。现在3个账号已经全部注册成功了，我们就去 Session 这个文件夹去看一下，3个文件都是在的。